在洛杉矶前往东京的长途飞机里面。那现在的时间的话，其实在台湾现在是早上，所以我想调时差。那现在脸部这么干燥的情况下，我想要来敷一下，就是最近在尤桑娜你会新买的 CeraVe 的面膜，深层紧致亮白面膜。那我希望是说，可以在敷完到台湾的时候，皮肤是状况是非常非常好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来试试看喽。我刚好忘了跟大家说，我现在身处的位置，我其实是在机舱里面的厕所，因为比较亮的关系，那所以我就在厕所里面敷脸，也觉得不会太尴尬，因为我隔壁是坐一个老外，我觉得这样对他来讲太冲击了，你也知道的。那在这边的话，我已经坐了5、6个小时，我想要站了一下。那这个面膜的话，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湿润。那它是可以，我网友那边的话，它是可以敷快半小时以上的。那我也会建议是说，如果有拿到这个面膜的人的话，是可以敷半小时左右，会很适合。而且它敷完隔天之后，它本来很干燥的皮肤，都会变得毛孔很紧致，而且很亮白。然后可以对抗就是在美国这种极度干燥的天气这样。好，那我们就是半小时后再见喽。我现在已经敷差不多快25分钟左右了，然后我现在要把它撕下来。那因为怕有人觉得说，我是不是撕下来之后我还要擦其他的保养品啊，才看起来要白？没有，我现在要证明我撕下来的时候，它就是非常的白。一样是厕所，就是那个飞机上的厕所，我没有离开过的地方，就待了差不多20分钟左右。那现在看看我的肤色真的白很多，那是我的痘疤，而且很保湿你看它现在这边还是湿湿的，它不会干干的，而且它上面有这个出风口，所以正常来讲应该会，一般的面膜可能就会非常非常的干，可是它还是湿湿的。好，那今天的那个飞机上面敷脸就到这边。那这一款面膜的话，即将在台湾大约是11月份就会开始卖的。那我很幸运的在美国年会的时候的话，可以在现场买。我觉得现在就是非常舒服，好摸因为本来很干燥，非常干燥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喽。